把3的螺丝拧开，放置在一边备用。把3的内外层分开。把4和5用 A 螺丝固定在一起。把固定好的4和5用 A 螺丝和3固定一起，再用3的外壳套住。拧紧5，使其能完全固定于桌子。把2和3装配到一起，并用先前取下3的螺丝固定。把2的螺丝取下，装上1后，再将2的螺丝装上固定。这里提供了3种螺丝 C、D、I 用来装配显示器。将6的孔与显示器的孔对齐，再用适配的螺丝安装固定。这里的螺丝刀需要自己提供。将6的凸槽与1对齐，从上往下嵌合，用 G 拧紧固定。此时还不能下压支架。如果一开始支架压不下去的话，需要先用扳手拧中间的气压螺丝，往减号方向拧顺时针5到6圈，再试着用力压支架。如果还压不下去，再多拧几圈就可以了。此时可以压下去了。一只手把上支臂压下去不动，另外一只手继续往减号方向顺时针拧螺丝，拧到不会回弹为止即可。若显示器出现自动垂头的情况，一只手扶正显示器或者扶成仰角状态，另外一只手往顺时针拧紧这颗螺丝即可。现在就可以正常的使用支架了。